说到日本动画电影，大家一定不会对宫崎骏的作品感到陌生。无论是《天空之城》、《龙猫》、《神隐少女》，还是霍尔的《移动城堡》，步步都是家喻户晓、陪伴多数人成长的温暖动画电影。1941年出生于东京，宫崎骏大学时就读的是政治经济系，但由于热衷于漫画的创作，因此毕业后即选择了动画师的工作。宫崎骏于1979年执导了《鲁邦三世卡里奥斯特罗之城》这部动画电影，这也是他的第一部动画长片。他的下一部电影《风之谷》获得了广泛的赞誉以及热烈的票房回响。于是在电影上映隔年，44岁的宫崎骏与高田勋、铃木敏夫等人成立了吉卜力工作室，成为日后多部经典作品的诞生地。宫崎骏在1997年推出的《魔法公主》成为了当时日本史上最卖座的电影，不过这个记录被后来的好莱坞电影《铁达尼号》给超越。之后在2001年，宫崎骏的下一部电影《神隐少女》在日本的票房超越了《铁达尼号》，并赢得了日本电影金像奖最优秀作品奖。这部电影于2002年获得柏林影展的金熊奖，成为史上首部获得该奖项的动画片，还拿下了奥斯卡金像奖的最佳动画片奖等多项日本国内外奖项，成为了吉卜力工作室首部风行全世界的动画电影。之后在2004年推出的霍尔的《移动城堡》，虽然成绩没有超越《神隐少女》，但也是获奖无数。2006年吉卜力工作室还出品了一部电影《地海战记》，这部电影由宫崎骏的长子宫崎吾郎编导，但由于宫崎吾郎不曾制作过任何动画，所以电影本身没有突出的表现。之后宫崎骏也在2008年推出《崖上的波妞》，于2013年推出《风起》。电影结束后，宫崎骏宣布自己将隐退。事实上，宫崎骏曾七次透露隐退想法。日本就有综艺节目整理了一份有趣的宫崎骏隐退全记录，列出了每一次宫崎骏喊着要退休的内容。1986年《天空之城》上映后，宫崎骏就首度表示想要在人生的巅峰期隐退。到了1992年《红猪》上映时又说，我的动画已经结束了。在1997年的《魔法公主》获得大量票房时，宫崎骏说，一百年一次的决定，这真的是最后的隐退之作了。于2001年推出《神隐少女》时，他又说要正式隐退来帮助更多吉卜力工作室的创作者。2004年霍尔的《移动城堡》时则说，这几年来最佳的隐退时机。2008年《崖上的波妞》时，他说体力的关系，这真的是最后的长篇动画了。2013年《风起》时又说，这一次真的是正式隐退的机会。不过历经短暂的休息，2017年他又开始进行《你想活出怎样的人生》的制作。吉卜力工作室资深制片人铃木敏夫就表示，完全不相信宫崎骏的隐退宣言。他认为宫崎骏是一个不可能退休的人，一旦停止创作，宫崎骏就会感到无聊。很多人会将吉卜力工作室出品的动画电影当成是宫崎骏执导的影片，但实际上吉卜力工作室还有许多厉害的导演，比如《萤火虫之墓》就很多人误以为是宫崎骏的作品。其实《萤火虫之墓》是吉卜力工作室的另一名核心人物高田勋的作品。《冰城离合战》、《星之谷》、《猫的报恩》、《地海战记》、《介物少女艾莉缇》、《来自红花板》等等，还有许多知名作品都是吉卜力工作室的其他导演的出品，而不是宫崎骏的作品。宫崎骏儿时因父亲的职业而对飞行方面事物颇为了解，他后来许多作品当中都反复出现飞行的概念。吉卜力工作室的名字也是由第二次世界大战时意大利的一种侦察机名字而来，由此可见他对飞行的喜爱。宫崎骏还认为在纸上绘画才是动画的基本，所以在《崖上的波妞》这部作品全部都采用传统的手绘来进行制作。宫崎骏的每部作品题材虽然不同，但大多将人生、梦想、环保、反战这些令人反思的讯息融合其中。故事中的女主角往往是坚强及独立的，
电影不仅探讨人与自然的关系，也透过故事传递着和平主义和女权思想。从鲁邦三世、凯里奥斯特罗城到风起，宫崎骏共执导了11部长篇动画电影，历时30余年。宫崎骏的动画片是能够和迪士尼、梦工厂共分天下的一支重要的东方力量。2003年，宫崎骏在英国《卫报》选出的当代40大杰出导演中名列第8位。而已故著名电影评论家罗杰·艾伯特则认为，宫崎骏是世界上最杰出的动画导演。宫崎骏可以说是日本动画界的一个传奇。谢谢观看及分享本视频，欢迎你订阅这个频道，我们下次见。